他说这个执政当局啊，要把交流道开到头份来。请问县长你的看法怎样？我说我身为一个头份人，我坚决的反对，坚决的反对。你如果把这个五羊段从现在的杨梅一直延伸到头份，到造桥一个交流道，再下去到铜锣科学园区接起来一个完整性，这才叫做前瞻啊，对不对？对。各位，你们的家里的小孩子哦，要去新竹上班，每一天是不是塞到那个交流道？对。你们要下来要回家了，从交流道塞到交流道上下不来，有没有这种问题？有。那么今天我们在这个竹南科学园区，我跟刘县长很努力的来把这个台积电争取来了，以后是不是那边整个都塞车塞到头份交流道？对。另外，地芯半导体在铜锣也投资了将近3000亿，那边没有交流道，以后东西怎么出来？地方怎么发展？没有一点前瞻思维的政府，我们一把下架。换我们有为的深入基层的一个韩国瑜来当总统，我想我们大家都能够符合民意，需要地方上的协助。